首先来关注农业生产，夏粮、早稻、秋粮这三季粮食，夏粮已经丰收到手，早稻收获基本结束，单产基本稳定。目前各地都在全力保障占粮食产量大头的秋粮丰收。在湖南益阳，当地引导小田改大田，加固路基，夯实路面，确保各类农机设备能平稳通行和作业。今年桃江县詹溪镇的1600亩水稻田全部实现了基插秧，秧苗质量大大提升。通过基插秧，秧苗排列序神奇一致，通风采光性非常好，亩长比原来要增加40到50公斤左右。在安徽芜湖，当地种粮大户刘明山的1000多亩晚稻正处在分孽期，布设在田间的摄像头、数据采集器以及卫星遥感设备，让老刘的地块有了24小时在线的田保姆，仅通过一部手机就可以实时监测。以前选田不是，要请人嘛，一个人选不过来嘛，现在他给你推送了以后很精准的。